我叫季臣，大梁摄政王，权倾朝野，人帅钱多。今晚我娶第18房小妾。王爷，王爷，怎么了？参见王爷！王爷，我们是来贺喜的。王爷，我们是来贺喜的。哎呦！王爷，我是来贺喜的。主人！打扰了，你们继续。继续你大爷！你倒是说话呀！王爷，您这是惊吓过度导致的功能性障碍。说人话，不举了。王爷，微臣行医40年，治过不举，但从没治过被自己老婆吓的。这个病例太新，医学上没有先例。王爷，您那个地方他不是有病，他是被吓破胆了，这属于心理创伤。所以微臣建议您先给夫人道个歉，看看她能不能再咳嗽一声，把那玩意儿吓回来，负负得正嘛。我怀疑你在骂我，但我没有证据。媚儿，你听我解释。季臣，你是不是不行？之前17房姐姐们跟我说你不行，我还不信，现在信了。等一下，之前17房都说我不行，那他们每次喊王爷好棒是怎么回事？王爷好棒！那是演的，王爷，你每次就3分钟，他们怕你自卑。所以这5年，我是个3分钟，还被18个女人联合骗了5年。来了。来了。夫人，那天晚上。哪天晚上？我纳妾那天。哦，那天啊，我就是路过，嗓子不舒服，咳了一声。怎么，吓到你了？14个使臣埋伏在我床底下，然后说你只是路过，都路过到我衣柜里和花瓶里了。没有，我就是有点意外。那些使臣……哦，你说他们啊？我养的小宠物跟了我10几年了，那天带着他们散步，散到你房里去了，可能是走错路了。夫人说的对，可能是迷路了。季臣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这些年不管你纳妾吗？因为我知道你纳多少妾都硬不了多久，与其我出手，不如让他们看看他们嫁的是个什么东西。夫人，我真的错了。错哪儿了？错在不该瞒着夫人，我只有3分钟。季臣，你到现在还以为我是因为你3分钟才这么对你的？那是为什么？因为你娶小老婆那天晚上，我在外面站了1个时辰等你发现我，结果你眼里只有那个狐狸精，你连头都没往窗外转一下。喝了什么汤？能让你硬起来的汤。真的？假的就是普通的鸡汤，但我觉得你需要补一补，毕竟你不举了1年，身子虚。那你说能让我醒起来？给你个希望嘛，人活着不就是靠希望吗？夫人，明天我带你去郊游吧。你行吗？我算了，别回答了，我知道你不行。夫人，我行了。算了，明天再说吧，反正都等了1年了。
不差这一晚上。